臭唐三，你等着我呀，等我到达终点咱们就去逛街，你看我的新造型好看吗？你才是臭比比鸟呢，丑死了，你看你都走不稳，谁要和你逛街？你就在这掉下去吧。唐三，你给我等着。唐三，我既漂亮又可爱呢，我想走到终点拿到冠军，帮帮我吧。是十三呀，我不能帮你，我要帮了你，你家五六七该吃醋了，你还是找你家五六七来帮你吧。三哥，我是小五，帮我拿的冠军吧，好久没有拿冠军了。是小五呀，只有漂亮的女孩子才能走到终点得到冠军，除非你能证明你还是很漂亮的。你能证明你漂亮吗？当然能证明了，你看啊。如果能够留在你身边，把你日日夜夜看。喜欢小五妹妹点这里，这里跟小五交朋友，为小五加油。既然你这么的乖巧漂亮，我就帮你走到终点拿到冠军吧。谢谢三哥，还是三哥最疼我。